这是来自韩国的主要新闻。由于交易时段开始时外国人的抛售，国内股市面临看跌压力。据解读，受美国消费者物价指数警觉和半导体行业动荡影响，昨晚美股收低。因此，三星电子和 SK 海力士也分别下跌了2%和3%。截至10日上午9时09分 ，KOSPI 指数报2487.98点，较前一交易日下跌15.48点，0.62%。当天，指数下跌0.39%至2493.70，放弃2500一线。目前，外国人在股票市场上拥有1196亿韩元的销售优势，个人和机构分别净买入710亿韩元和389亿韩元。在市值排名前10的股票中 ，SK 海力士跌幅超过3%，三星电子跌幅超过2%。Naver 和 KAKO 也下跌超过1%，而 LG Energy Solutions、LG Chem 和起亚也小幅下跌。另一方面，三星生物、三星 SDI、现代汽车小幅上涨。昨晚在纽约证券交易所，随着美光下调盈利预期，三星电子和 SK 海力士也看跌。据 Market Point 10日消息，上午9点17分，三星电子报5.88万韩元，较前一交易日下跌2%。SK 海力士的交易价格也为9万2000韩元，下跌3.26%。当天国内半导体股票全部下跌的原因，很大程度上是由于昨晚美光在美股市场上修正了指引。美光调整了其指引，称由于个人电脑和游戏行业的需求疲软，预计自由现金流将变为负数。受此影响，股价较前一交易日下跌3.74%。此外，随着费城半导体指数下跌4.57%，跌幅转移至其他半导体公司。此前下调指引的英伟达股价下跌3.97%，西部数据下跌2.67%。Nvidia -3.97%，Intel -2.43%，和 AMD -4.53%，也表现疲软。韩国投资证券宣布，由于总部供电问题，自8日收市以来暂停的交易系统将于9日开盘前恢复。据韩国投资证券称，从前一天下午4点左右开始，家庭交易系统、移动交易系统和官方网站的访问已被暂停。常规市场收盘后出现接入失败，但隔夜盘后交易和境外股票交易均停止。该公司表示，由于总部机房供电不稳定，在进行紧急系统检查时暂停使用交易系统。韩国投资证券相关负责人表示，为了安排发电机供电，花了很长时间。目前网站已经恢复，家庭交易系统和手机交易系统在股市开盘前都已恢复。汉图证券表示，将赔偿因电脑故障而遭受损失的投资者的损失。汉同证券在当天的通知中表示，我们将在8月12日前收到并审查因系统使用造成的不便造成的损失，并善意采取行动。包括首尔在内的大都市区连续115年降下创纪录的大雨、汽车淹水的报道层出不穷。据保险业人士透露，9日向三星、现代等主要保险公司报告的车辆洪水损失案件数量达到4000起，仅估计损失就达559亿韩元。根据这些大型保险公司的报告率，12家保险协会的总损失估计为4791起，损失金额为658.6亿韩元。特别是由于洪水损失集中在首尔江南地区，那里有很多昂贵的外国汽车，预计损失会更大。保险业相关人士表示，与此前全国发生的洪水灾害不同，此次灾害集中在首尔的部分地区。如果购买了汽车保险的自有车辆损坏抵押品或自有车辆特别合同，则可以对被淹的汽车进行损害赔偿。受害者需要检查洪水损失并向他们的保险公司提出索赔。在停车场停车时发生水浸、台风或洪水造成车辆损坏，或在经过水浸区域时被水冲走造成车辆损坏的情况下，可获得赔偿。韩国自身车辆损坏的保险覆盖率为 71.4%， 业内认为大部分遭受水灾损坏的车主将获得赔偿。但是，我们不赔偿留在车内的物品。预计韩国电力公司第2季度的营业亏损将超过5万亿韩元。仅上半年的营业亏损就超过13万亿韩元，为国内企业之最。问题在于，预计第3季度和第4季度的经营亏损将进一步扩大，导致每年约30万亿韩元的经营亏损。
据金融信息公司 FM Guide 9日报道，截至上月底，韩国电力公司预计国内证券公司第二季度的销售和营业亏损为14,832.8亿韩元，营业亏损5.37万亿韩元。第二季度的营业亏损比第一季度的7.786万亿韩元有所下降，但与去年的营业亏损58601亿韩元相近。第三季度赤字规模有望进一步扩大。证券公司预计，受7月电费上调影响，第三季度营业亏损将比上一季度小幅减少至4.87万亿韩元。韩国电力公司相关负责人表示，8月份发电用燃气费比上月上涨36%，因此预计购电价格将大幅上涨。上月就业人数较上年同期增加逾80万人，连续第17个月增加。不过，增速已连续2个月放缓。尽管每日复苏趋势仍在继续，但人们对就业的持续复苏感到担忧，因为存在许多不确定性，例如高通胀、外部条件和 COVID 横线19的重新传播。根据国家统计局10日公布的2022年7月就业趋势，上月就业人数为2847.5万人，比上年同月增加82.6万人。就业人数的增幅是自2000年7月以来的最大增幅，当时就业人数为103万人。与去年同月相比，就业人数连续第17个月有所增加。然而，继上月为84万1000人后，增幅连续2个月放缓。就业率为 62.9%， 比去年同月提高 1.6个百分点。这是自1982年7月编制月度统计数据以来同月的最高水平。失业率为 2.9%， 同期下降 0.3个百分点。60岁以上的就业率为 69.1%， 与经济合作组织 OECD 15的经合组织比较标准相比，同期上升了 2.0个百分点。分行业看，制造业、卫生和社会福利服务业从业人员分别增加 17.6万人和13万人，信息通信业也增加了 9.5万人。另一方面，在商业设施管理、商业支持和租赁服务行业，就业人数减少了 2.5万人。金融和保险业也失去了2万1000个工作岗位。由于非面对面交易的扩大，金融和保险业从业人数连续第7个月下降。按年龄组划分，除40多岁外，就业人数均有所增加。在60多岁或以上的人中，增幅最大，为47万9000人。紧随其后的是50多岁的19万4000人，20多岁的9万5000人，以及30多岁的6万2000人。另一方面，40多岁的就业人数比上年同月减少1000人。韩国统计局分析，金融和保险行业40多岁的就业人数有所减少。上个月，釜山就业人数与1年前相比仅增加了4000人，呈现明显的停滞现象。与今年2月的 4.3 万人相比，今年增幅最大，仅用5个月时间就缩水至第10位。经济活动的关键年龄40、50、20岁就业人数减少，60岁及以上就业人数增加2万余人。临时工的增幅是正式工的2倍多。据韩国统计局10日报道，上月釜山就业总人数为 168.9 万人，仅比去年同月的 168.5 万人增加4000人，增长 0.2%。在大约4个月内，新的 COVID 横线19病例数再次超过15万例，重症患者超过400人。由于非城市地区的病床迅速耗尽，当局将非城市地区的风险等级从中提高到高。当局上周将每日最大确诊病例数从28万降至20万，暗示可能进行修订。中央检疫应对指挥部10日公布，新增确诊病例15万1792例。这是自4月13日的19万5387例以来，118天来首次确诊病例超过15万例。这一数字比前一天的14万9897人增加了1895人，比上周同期的11万9922人增加了3万1870人，增长了 26.6%。累计确诊病例84万5973例，占韩国总人口的 40.4%。随着确诊病例数的增加，当日重症病例突破400例，达到402例。4日，人数突破300人，6天时间突破400人。截至前一天下午5点，重症患者的病床利用率为 37.8%， 中度患者的病床利用率为 44.8%。
前一天，首尔和京畿道的半重症病床使用率分别为 69.7% 和 72.8%。釜山重症病床使用率为 60.8%， 大田、庆南、江原道床位使用率也超过 50%。正因为如此，当局将非大都市地区的每周 COVID 横线19风险从中提高到高。一篇文章称，订购外卖的鸡肉带有烟头，这是有争议的。9日，在某网络社区，一位网友发布了一张送来的鸡肉照片，并留言称他在庆尚南道马山一家小型连锁鸡肉店收到了带烟头的炸鸡。照片中印有品牌标志的烟头与订购的鸡肉一起炸。笔者说，我打电话给店家争论，通过外卖 App 退款了，但我对店家的态度很不爽，他叫我试试看。他说，当时女总裁对笔者说，好好享受吧。作者说，当被问到怎么吃时，我得到了一个荒谬的答案，把它拿下来享受它。作者说，我会向食品药品安全部报告女总裁，所以我让她告诉我们结果什么时候出来，但她生气说，你的意思是你不应该做生意和我们。最终，男社长在亲眼看到鸡之后，承认了作者的说法是正确的，但他并没有好好道歉。对此态度再次愤怒的作者表示，他会向总公司和食药监局报告，但男总裁却说，年轻人不应该这样生活。笔者说，总行说分行经理坚决不吸烟，他们会收集有问题的鸡和烟头。然后，我不敢相信，所以我告诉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检查。我是在吃鸡之后才发现的，这在这个时代有意义吗？他继续说，我，受害者，正在等待电话。这让人感到压力和沮丧，他补充道。中部地区80年来首次遭遇创纪录的400毫米大雨，造成9人死亡、7人失踪，浸满水屋后死亡等事故继续增加遗憾。8日晚，在瑞草区，一名40多岁的男女路过，被煞井道流冲走，消失不见。两人是兄妹，但据悉，姐姐先是被激流卷走，被吸进了下水道，试图救他们的弟弟也一起摔倒了。失踪者家属无奈，只能一脸茫然地通过央视观看。在首尔下雨最多的铜雀区，也发生了一起不幸的事故，一名70多岁的妇女为了救一只猫而进入装满水的房子，因为无法出去而死亡。此外，一名60多岁的病房工作人员在大雨中清理倒下的路边树，触电身亡。如果中国入侵台湾，美军介入，会发生什么？模拟表明，美国和台湾会赢得战争，但会遭受巨大的打击。据彭博社9日报道，美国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所目前正在进行模拟，以预测2026年中国入侵台湾进行武装统一，美国采取军事回应的情况的结果。没有考虑使用核武器。假设日本会更积极地利用美国在本国的基地，但除非大陆受到攻击，否则不会直接干预。到目前为止，总共进行了22次模拟中的18次。结果，在大多数模拟中，美国和台湾被证明可以击败中国，但据分析，他们会造成巨大的破坏。在大多数情况下，如果不是全部，台湾可以击退中国的入侵。CSIS 高级顾问 Mark Cansium 说。结果显示，中国导弹击沉了许多美国和日本的水面舰队，并摧毁了数百架停泊在地面上的飞机。最近的结果是，美国在4个星期内损失了900多架战斗机和攻击机。对此，坎西亚姆表示，美军之所以损失如此惨重，是因为他们无法进行系统性的行动来打破中国军队的防御，直到他们靠近为止。我们必须用武力来应对，他说。陆战成败完全取决于台军。据观察，中国军队开展2栖作战并不容易，因为2栖作战并不容易。迄今为止的所有模拟都表明，中国可以建立桥头堡，但在大多数情况下无法扩大。坎西姆说，权力是有限的。在剩下的4个模拟中，将主要考虑中国处于优势地位的场景，例如美国推迟对台湾的军事援助或日本采取严格中立的态度。最终结果将于12月公布。涉嫌为大肠洞开发进行游说和优待的关键人物，被认为与上级有联系的郑敏勇律师作为证人被传唤调查。郑律师是被指直接得到大肠洞开发项目时曾任城南市长的民主党议员李在明的相关批准的人。据法学界人士透露，首尔中央检察厅反腐败调查第3科9日传唤郑律师作为证人进行调查。
郑律师是所谓的大肠洞4人之一，是南旭律师的大3学生，自2009年以来一直参与大肠洞的开发。2014年11月通过南律师的介绍加入城南都市开发公社，在战略事业部工作，负责制定商业竞争方针、选择民营企业等核心工作。郑律师在为公司工作期间，因大仓洞私营企业的要求，编写了使私人利益最大化并减少公司利润的公开发行指南，被移交审判。他因破坏城南道建设和为私营企业带来利润而被指控收取约35亿韩元的费用。郑律师被指出是在大肠洞开发项目过程中连接城南市上级和大肠洞帮的人。在大肠洞开发项目时，在城南道工作的会计金明杰作证说，郑律师多次访问城南市场办公室，并就大肠洞进行了报告。在庭审过程中，还有建筑公司员工的证词称，郑律师从李在明众议员那里获得了将大肠洞开发和第一工业园区园区化项目分开的文件的批准。时任城南市长。调查组改组后，检方开始对大仓洞指控进行重新调查，并从大仓洞案开始重新审视。我们正在调查大肠洞原住民和负责早期工作的公务员。据称，检方特别关注李市长之后，2012年将大肠洞用地开发项目与城南市第一工业园区园区化项目相结合的综合开发方法及大肠洞项目是如何进行的。J. Myung 上任，但在2016年分居。检察官怀疑该决定是根据希望加快大肠洞发展的私营公司的意愿做出的。感谢您今天的收看，请喜欢和订阅。